本的高领衫，完美温暖包裹身形，高领勾勒出优雅的天鹅颈，就像赫本一样优雅，看似无比简单，但穿在身上传递出简洁、优雅、艺术的气质却源源不断。编辑为大家搜罗了不少秋冬叠搭高领针织衫的时髦方法，马上跟着街拍行人们的穿衣公式浪起来吧。高领针织加牛仔裤，高领针织配牛仔裤绝对是标配了。一条牛仔裤安全系数最高，再挑选一件基础款的毛衣，不用洪荒之力就能收获一大批注目礼。推荐搭配 Tot ME 针织衫$345加 L Agents 9分牛仔裤$391加 Alexander Berman 怀靴$855，高领针织加半裙，针织衫加半裙才是这个秋天最美最显气质的搭配，浪漫唯美的裙装一直是爱美之人的心头所爱，而在这个季节用裙装与温暖又温柔的针织衫做搭配，更是能够助你在金秋轻松美成一道迷人的风景。推荐搭配 Jerry 高领毛衣$404加 TB 半身裙$446加 Gucci 单肩包$3295高领针织加连衣裙，高领纱搭配连衣裙时，裙子选择今年的吊带或者背带裙最时髦，这样叠穿轻松，打造出优雅和复古风情韵味，关键是真的非常显瘦。推荐搭配 T by Alexander Wang 高领毛衣$349加 NANUSHKA 连一群$667加 GINVITO Rossi 切尔西靴$1200高领针织加卫衣，随着运动风的盛行，卫衣是时尚圈最炙手可热的搭配之一，卫衣的领口比较大，在冬天不够保暖，而叠加一件高领衫就能解决这个问题了，保暖的同时又能控出满满的青春活力，帅气与优雅完美结合在一起。推荐搭配 Les Arvilles 针织高领上衣$231加 Marcus Lobster 帽衫$312加 Acne Studios 阔腿裤$483高领针织加衬衫，纯色衬衣加高领，清丽脱俗不易出错，穿上它立马显气质，高领衫复古又时髦，作为内搭还能保暖脖子，他俩组 CP 简直是强强联合，除了纯色衬衫，可别忘了同样经典的条纹和格纹衬衫，他也是适合拿来乱穿的百搭圣品。推荐搭配 Victoria Beckham 高领毛衣$355加3×1牛仔衬衫$360加3×1牛仔裤$306高领针织加外套，高领针织加外套一直都是寒冷季节最离不开的经典御寒大品，而大衣与高领针织的组合更堪称是入秋最显气质的完美 CP， 不仅保暖力 max， 还能毫不费力就穿出显贵又腔调十足的时髦型范来。推荐搭配 Agnes Studios 高领上衣$196加 Helmet Lang 牛仔裤$447加 Agnes Studios外套$911